冰冰凉凉的面。成色还蛮丰富的，香料蒜放得很重。白开水。就是你吃超过半个开始就会有点腻。葱爆牛肉丸，好好吃哦！哇，贵妃啦！今天咱来到合体商圈，这边算3000了。你甲我管，我恭喜的是，这是一个很大型的一个社区，跟着合体社区啦。这不管什么大楼，拢是合体社区。拢叫合体呀。对啦，我不管啦。哪个这合体社区呢？一较早吼，原本是在存放木头的，你知道吗？存放木材的，经济不景气嘛，他们把这边的地卖掉之后，就有很多那个建筑公司啊，就是投入资金在这边啊，建造一些住家大楼等等之类的。好，那我们在影片来之前呢，记得把订阅、再分享、开小铃铛，脸书开巨蟹帮按个赞，才不会错过最新通知哦，对吧？啊，我们现在在富太太哦，这边富太太呢，我刚不小心已经多吃了2口，因为想说好吃才要拍，结果就多吃2口了。我们要点它的打抛猪肉饭哦，这个打抛猪肉饭它是用打抛叶下去制作的，所以比较泰式的口味，它炒的比较干一点。饭呢是用泰国香米，很不错啊。它旁边呢还会有2样配菜，水煮蛋跟小黄瓜。你比较喜欢吃重咸又重辣的？我吗？我喜欢辣一点的蛋咖喱虾仁饭。它虾子一样很大只，很好吃哎！它的蛋呢弄得非常的滑顺，然后咖喱的香味呢其实也不错哎。它这是不是有点奶味？然后它蛋弄得很绵滑，我好喜欢哦！高丽菜炒得很香，它是用虾酱的。加上高丽菜，好虾。这是贵妃比较爱的口味。对，这是我比较喜欢的口味。我觉得还好，主要是它的那个咖喱蛋弄得很厉害。它现在大概有6、7只这么大只的，然后虾肉呢算还蛮 Q 弹的。那天不小心发现很好吃，还是拍一下好了。松满猪是可以单点的，然后它有做便当，炒得蛮不错的。那可以再切更薄一点，口感呢是好的，可是它再薄一点的话呢，才会有那种更脆的感觉。我猜它调味的蛮好的哈，有的太厚了，可惜，但是是好吃的。然后呢，这个是芒果糯米饭，这要怎么吃啊？是一定我不喜欢的味道，对不对？这个饭可以直接沾这个芒果，然后直接这样配着吃吗？就是这个味道好特别哦。我没吃过啊，所以我用给你这样看，味道还蛮特别的，还蛮香的。而且它这个糯米饭好好吃哦。它是算甜点，它的糯米饭是不是有点椰香味？这个吧，芒果的味道哦。很好吃哎，这个蛮好吃的。可是它这个是季节限定的。哦，季节限定的嘛，夏天才有。因为芒果啊，就是芒果的季节才有。也是，这好吃，这吃会上瘾哎。刚刚还有点它的那个泰国奶绿跟泰国奶茶，我觉得奶绿比奶茶好喝。它奶绿有一个清香特别的味道，我很喜欢。啊，我觉得这间是不错的，是我的话，我应该会常过来买。稍微单价稍微高一点点的，不过1文钱1文后了。也是在明华路上合体社区过来一点点就到了，口味稍微重一点点。它的饭是茉莉香米，搭它的饭真的是超级好吃，还不错啦齁。我们现在在王记凉面春卷，他们这种天天新搬过来的啦。它凉面的这样一碗呢是70块，那里面有蛋片啊、红萝卜啊、鸡丝啊、小黄瓜丝等等的，给巴西啦。对，我们刚才已经把酱料先淋上去了。我跟你讲，凉面我吃过最好吃的是冈山，那不是龙华市场后面啊，龙华市场后面有凉面。有啊，有一间叫郑家凉面啊。为什么那天我们拍龙华，你没有带我去拍？他没开啊。哦，好了，运气不好，下次再拍。你试下它的凉面的口味，我觉得它的凉面是不错的。你试下看，你先吃。夏天就是要吃一个冰冰凉凉的面。刚入口就是怎样？因为我吃到凉面的那个酱了，很开胃呢。他们家的凉面算蛮好吃的，这很开胃。酱呢有分小辣，就是一般辣跟麻辣这样子。这凉面很好吃的，它凉面好吃，它酱不错。其实凉面真的重点就是在于那个酱，那个酱只要厉害就好吃了。你知道以前我吃凉面，我会把汤喝掉。你有毛病啊？干嘛喝调味料？会喝的人下面留言。到底是谁会喝那个凉面的汤啊？我。然后凉面剩一点点汤还剩很多的时候，就是那个凉面死命那边勾那个汤，沾那个汤这样在那数起来。虽然它的量稍微少了一点点，70块算高吧？
有点高。以前我们买是大概35块嘛，不是20吗？早餐店那一盒那个啊，看那个很淡的，不知道那个超难吃的，白痴哦！你怎么可以拿那个来比啊？那早餐店的我也知道20，那个很，早餐店那个是工厂批发出来的，一样是他们的春卷啊。这个春卷呢，一只是60块，那里面的料呢都是老板娘自己炒的。我刚刚看她在炒豆干，超级香。想吃是不是？真的。那先咬一口。好，我们来试它的春卷。你后面会咬到花生粉的甜味。你在讲废话吗？一开始咬没有。哦，它的花生粉是尾劲的时候再咬，一直咬，越咬越明显。花生粉是什么？花生粉。嗯，尾劲啊。尾劲是5间情那个吗？你可以换个新梗吗？我没有梗啊。它这个全麦春卷的皮味道很重，它里面的料呢都是自己炒的，像豆干啊、肉啊、蛋皮啊什么的，一直咬，蛮香的。可是我觉得它的春卷可以呢，它春卷其实还蛮好吃的，也是适合夏天吃的。我再吃一口。你知道别的春卷是你咬下去，花生粉味道会先跑出来，对，它的是在后面出来，所以我就喜欢它这个感觉。它前面你不会咬到花生粉的，你是咬到料跟皮的味道。然后你后面才会花生粉的味道跑出来，就散出来了。哦，它如果凉面再便宜一点的话，真的很棒。这边我就会给它4颗星，因为价钱我也是要考量在里面。好，推荐给你们。好，我们现在在真味牛肉面馆哦，这边在河堤这边呢，算是还蛮有名的一间店，可是它 Google 评分呢真的是很低，大概3点多、3.5、3.6。但是疫情啊，我们疫情的时候都是靠这间对度过一阵子。疫情的时候都叫外送，都叫这一间，几乎把他们家的东西都吃遍。然后他们那个时候加饭加面又不用钱。对，它的红烧牛肉面也好吃，我刚刚看了一下菜单，它的红烧牛肉面呢也是120块哦。然后我很喜欢吃他们的葱爆牛肉饭，他们葱爆牛肉饭呢味道算蛮重，他们家的口味其实都算重，比较就是偏油一点。对，疫情的时候我最爱点的，那里面洋葱啊跟葱啊都放的特别的多，然后呢炒的说实在的蛮有的。好好吃哦，葱跟洋葱的鲜香味，还有加上九层塔的味道，它多一个九层塔味。好吃在这边，它的口味比较偏重，一定要配饭吃，也是很适合陈俊逸来吃的，很好吃的。然后它的评价真的很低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有时候评价这种东西参考就好，高分评价的餐厅不一定是好吃的。里面回锅肉也会点青龙啊、酸豆啊、高丽菜等等的。今天点的是高丽菜炒回锅肉，真的好下饭。然后还一样好吃的。口味啊都蛮重的，适合搭饭吃啊，配饭吃。然后中午来的时候呢，就是很有可能会跟人家并桌，因为他客人实在是真的蛮多的。你知道他牛肉面也很好吃吗？刀削面啊，是他自己手工削的，不是机器削的哦。你们如果有来哦，就是吃个中餐啊，就是可能炒饭啊，或者是这个葱爆牛肉饭，它炒饭也好吃，它的热炒类的也都不错。我还是很爱吃他们的家的回锅肉，很好吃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木鱼熟成咖喱哦，这边以前叫木岛啦，可能是因为商标的关系，所以就改成木鱼熟成咖喱。那我们刚刚点了它的牛肉咖喱跟炸猪排咖喱，然后这边点了一个南瓜浓汤。它猪排咖喱呢是230块，然后会附一份猪排这样子。它的猪排呢不算厚，但是也不薄啦，就是一般普通的猪排。那我们就先来试试看吧，主要在咖喱啦，我们先试看它的咖喱好了。它有个欧姆蛋卷包着白饭，然后把咖喱淋在外围。我配的是刁曼岛，就是比较辣的那个。你这个咖喱怎么那个酸酸的椰奶的味道？有吗？好酸。它的咖喱呢，就是你吃下去，它有点微酸，然后带辣的口感。如果不吃辣的话，不要点这个，点佐酒煎岛就好了。很辣嘞。这猪排可能还是要沾一点那个酱来吃。它的外皮呢，其实炸的还蛮酥的，可是它的猪排呢，就是炸皮会稍微有点厚一点。我被猪排刮到上颚了。它的番茄的酸感我也很喜欢的，配上这个辣度。他们家的咖喱比较吃不出那种，比较没有那种台湾口味的咖喱。然后就是猫点的那个牛肉咖喱，一份呢是235哦。那我们选的酱呢是安达曼岛，是属于大概中小辣那个阶段的辣度。它这个酱感觉比较辣这个酱，那个是因为有加上番茄吧，层次还蛮丰富的，香料蒜放得很重。然后它这个裙摆的这个欧姆蛋包啊，
包着那个白饭。你如果饭想跟酱拌在一起的话，就把它挖开就好，还蛮浓郁的，味道算浓厚，然后饭煮得很好，它的饭也是粒粒分明，不是还可以接受啦，是不一样口味的咖喱，就这样。然后这是南瓜浓汤，它南瓜浓汤的味道呢，非常的浓郁。这南瓜浓汤是它自备的，然后很割，对，这一碗是50块，50块还不浓，可是够点，你煮的比较好喝，差不多啊。我觉得你煮的更好喝。南瓜品种问题，都没有人要关门呢，气死！因为它没有用那个自动回档，关门很难吗？就很热。这边的客人都没有那个门打开，他不会自己关嘛，然后这边的客人是打开门就直接进来，不会关门。这是什么？梅酿金鸡。这个我觉得蛮好喝的。可这个很好，这个很好喝哎，这个有点梅子的感觉。对，它是梅子加鸡汁。梅酿金桔饮。啊，我们现在在有时喝茶哦。有时喝茶呢，它是专门卖锅煮奶茶的店。然后我们刚刚问的店员呢，除了奶茶，还有什么饮料可以推荐的？他就让我们试喝了梅酿金桔，真好喝。试喝一下哦，我决定我要这一杯。对，夏天就是要来一杯冰冰凉凉又酸的饮料，就是感觉很消暑啦哈。这梅酿金桔呢是68块，我们现在试看看它的口味。刚试喝是很好喝啊，好喝。因为我们刚吃了2间重口味的食物，这个时候喝饮料刚刚好，超消暑。先喝一，这个是梅酿金桔，对，不会有那种很重不舒服的酸感。梅子味道跟金桔的酸啊搭配的刚好，因为梅子也会带一点咸味嘛，所以咸甜酸的口感呢，其实让整个口味变得蛮融合的，就是很好入口，然后很温润的那种酸感，有甘生甜这种感觉。对，它味道其实还蛮吸引人的。你也知道，我平时就不会喝那么贵重的饮料，贵重，这个对我来讲有点贵。我平时都喝那个回忆小时候，它里面是有加什么珠宝吗？什么叫贵重？啊，就单价比较贵一点哦。然后这边呢是有时奶茶哦，店员推荐它的奶味比较重的锅煮奶茶，我们就来试看看。虽然它3分糖对我来说还是有点甜，可是它的味道算很好的。对啊，花丹奶茶是什么东西啊？水啊。那这一杯呢是78块大杯的，真的是用铁锅，用那种小铁锅下去煮的，所以你在点餐的时候可能会等稍微一点点时间，可是不会到很久。它的奶味是真的很香醇很好喝啊，这个才是正常的奶茶啊。它不仅奶味浓，还可以喝得到茶香味。好会讲话哦，天哪！最近在开始真的在认真在做短影音了。他们这2杯对我来说都还是有一点甜啊，我觉得是不是应该可以，这个金桔饮可以点到5糖，对不对？偶尔喝一下，我觉得不错。很推荐刚刚店员推荐给我的这个梅酿金桔饮，好好喝哦，我也觉得很棒。啊，那除了这间有时喝茶呢，隔壁有一间香港发财烧腊。等一下会有观众说你为什么不吃？我不想吃啊，好吃你们来吃啊，这间算蛮有名的烧腊店。有时喝茶真的蛮好喝的，所以我们喝完饮料就是要来去吃，接着吃火锅。啊，我带你吃一间火锅，在这边蛮有名的，很多人可以从这边从早做到晚。我之前好像有人听说夏天不吃火锅的呢。它里面有冷气啊。哦，是因为冷气而来吃哦。那我们做户外好不好？它可以做户外耶。我没有办法。然后呢，这间呢是绿之屋，它是卖一些简餐类啊、焗烤类的东西，小火锅啊、锅烧面啊。这一间也是，就是那种你只要点一杯饮料，低消80，现在是低消80块，然后就可以从开门做到晚上。可是它这个环境让我会想到那种学生下课茶坊那种，它这个环境有一点类似这种感觉。这边就是学生的聊天室啊，就是学生下课就会一直久待的地方。对，学生聊天室。那我们刚刚点了一份牛肉火锅，一份呢是200块，然后就是这个样子。我们刚刚加一些肉和蛤蟆下去，它会放沙茶跟一颗蛋，那个蛋我们刚已经打在沙茶里面。以前小时候大家吃沙茶，我看大人都这样加，然后我就跟着加。对，他是不知道在吃什么意思的。你干嘛一直看？你喝啊！白开水，蛮好喝的。哦，是，它的汤，我刚以为是白开水，你知道吗？
超有味道的。我想说他刚刚干嘛一直看我，原来是他想要看我露出疑惑的表情。没有，还蛮好喝的，真的蛮好喝的。对啊，我刚刚想要看那个汤透明的，你刚以为没味道是不是？哎呀，这个汤不错，我刚刚试喝一下，我觉得可以。肉片就比较那一种正老林，对，它的肉片有点正老林的那个肉片感。但它火锅的汤头，我不得不说真的很棒，对对对，很好喝。好坏哦！原来你刚刚想看我疑惑的表情，我想说你是干个屁哦！你既然会来这间吃，那就是一定你有吃过，所以你才会来这间吃啦。那你干嘛一直看我啊？为什么颜色这么淡啊？哎呀，看起来的摸皮这样。对，有那种高丽菜的鲜甜味。它这个汤我还蛮喜欢的，说实在的。它的汤不错啊。然后他点一个火锅，他有送一杯泡沫红茶。它不是外面你喝的红茶，是泡沫红茶。泡沫，因为古时代的红茶叫泡沫红茶。看后就是正老年的料。我看得出来了哦，它的汤帮它的所有食材加分了，那个汤口就是重点。整体来讲，它的配料呢，你一个人其实吃完也差不多蛮饱，主要是你没有冷气啊，吃火锅也不会觉得热。夏威夷披萨，它这个一份呢是80块，大概6寸的大小。这种东西是点来凑低消的啦。凑低消是什么意思？错，它不是低消要80吗？所以我需要点一样东西啊。不是低消，不是有一个人叫低消很臭？不是啦，但是你这个臭低消，因为我不要乱讲啊，白痴哦。夏威夷披萨6寸大，一份是80块，那这个应该是冷冻披萨。冷冻披萨，这个80块呢是被嫌三回啊。冷冻披萨。感觉你很爱的口味。哇塞，到底是为什么有人喜欢吃夏威夷披萨？你呀，到底为什么？他好爱吃哦。而且这个在国外吃不到哦，只有台湾有。你在国外吃会被杀掉吧？他要跟你翻白眼。欢哦，用欢的。我应该下次会坐在这边剪片，直接拍完直接剪上访。啊，反正今天是真的不错，我觉得不用花很多的钱呢，就可以吹冷气，可以坐很久的时间。推荐你们过来试看看。我们现在来到禅悦茶亭哦，禅悦茶亭它之前不是在这个地方，我印象中好像是在外面。然后它的厚片呢，巧克力就是会流心这样子。那我们赶快来试看看吧。它这个厚片奶酥呢，其实真的很厚。这个奶酥呢是40块，你这样看啊，小心啊。哦，是他们家的真的很痛苦。为什么？手很脏啊。现在看看奶酥啊。哦，它奶酥其实不错哎。很厚嘞，可是啊，我要讲一点，相对的，因为它涂的比较厚，所以我觉得吃一个就好了，不然会很腻。一颗吃完就会有那个腻感产生。我觉得这个可以点一份，然后一个人一人吃一半就好。它真的会有点太腻了。当然，如果喜欢吃甜的人，就觉得还好。对啊。你还给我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啊？甜了。好吃啦，很香啦，不过很甜。它通常呢，这个奶酥它第一层会抹奶油上去烤，烤完之后它再抹奶酥上去，再烤一次。它抹的比较厚啊。对，他们这个厚片一定要趁热吃。对，然后很甜，很甜，所以一定要买他们的无糖的茶来配。这样就会刚刚好。再来就是它的巧克力哦，它的巧克力就是会一直流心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它巧克力酱也是加的很多，铁底老酱。巧克力呢是那种古时候的厚片巧克力，就是甜到深处无怨尤那种。这个如果在我国小有这样的啊，爱死，不是啊，小孩子就爱吃这种的。我们刚说他吃为什么吃很痛苦，就是因为刚拿的时候啊，满手都是巧克力酱。对，因为它会流心，所以一直流出来。它这个吃的其实很过瘾就是你吃超过半个开始就会有点腻。可是我要说的是，可能我们也有年纪了，所以这种东西对我们来讲太甜了。是你，不是我。你少在那边啰嗦。所以我才想，如果这是在我国小的时候买的话，我真的会每天买，一直流那个心，所以它整个里面都是巧克力酱，可以来试试看但是不能常吃。那你觉得吃下来奶酥比较好吃还是巧克力？我喜欢奶酥，一个很吸睛的厚片吐司。目前高雄吃下来算不错，因为我们那时候就吃那个盐城区那间叫什么反转厚奶酥。反转厚奶酥，一个70、80块，吃这个40块的，都比较划算。也是，对啦，
如果你要这样比起来的话，可是我跟你讲，它的奶酥呢是特制的，所以味道比较浓厚。那这边的奶酥呢是传统的奶酥酱，所以会稍微甜腻一点。一个是现代，一个是传统。对，但是你如果有来的话，还是可以试试看。我觉得这间是还蛮不错的一间饮料摊，它卖的厚片是主打，推荐给你们。我想跟他借水龙头。我们今天的合体商圈呢，这个部分呢就拍到这边为止。是不是想说还没晚上就拍完了？对啊，因为我吃饱了。我们现在不想要拍那么累啊。健味牛肉面呢，还是一样好吃。真味是真的还蛮不错的。真的，我们今天吃的那个咖喱饭，其实它是好吃的，但是呢，因为它重口味，所以其实很容易吃腻。我觉得它的调味是真的，就是你大概吃了一半之后就有那种腻口的口感。而且你要看哦，你看哦，我到现在我只要一打嗝，还有那个咖喱的味道。真的。上颚被它猪排刮掉一片那个。然后就扣零点5分。玉之屋的火锅汤也很棒，汤很棒啊，反正汤拌料就是差不多这样了嘛。对，但是还是吃得饱的。最后的厚片呢，我个人是蛮喜欢的，但是那个也是吃了半个就会很腻，可以建议你就是2个人一起，然后点不同口味的，一人吃半颗。所以我们今天都算吃重口味的食物呢。那你们如果还有什么好吃的东西想分享给我们呢，记得在下面留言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、再分享、开小铃铛，我的出 IG 呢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才不会错过最新通知哦。拜拜。